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红叶旅途。哈萨克族的民族色彩是非常浓厚的，特别是在饮食文化上，哈萨克族人拥有非常多的美食。哈萨克族有着悠久历史和丰富文化的游牧民族，他们长期生活在天山及中亚草原，从事游牧与狩猎经济，养成了豪爽奔放、勤劳勇敢的民族精神。哈萨克族是中华民族大家庭中的成员之一，也是跨国民族。如果家里来了尊贵的客人，主人一定要宰羊招待。宰羊，即分解羊，它有严格的规定，每个部位就用一把刀，就可以分解开。羊的不同的部位招待不同的客人，在宴席上吃羊肉有一定的规矩。主人与客人要先吃羊肝，加羊尾巴油，再吃羊头。羊头被视为最好的部分，一般是劈为两半，放在盘子的最上面，用来招待最高贵的客人。接下来是吃不带骨的羊肉，最后吃带骨的羊肉和羊肉汤。在吃羊肉的过程中，客人要从盘中取一些肉请主妇吃，以示尊敬和感谢，否则就被视为失礼。哈萨克人认为用羊头或者其他畜类的头来款待客人是最高的礼仪，所以任何人家宰杀煮肉时一定会用牲畜的头来来敬客人。按照哈萨克人的礼节，在请客吃饭中，羊头或者其他畜头的地位是崇高的。哈萨克人冬天宰牲畜时，会专门将牲畜的头、胯骨等部位的肉留给自己最亲近的人。等人们在春草场相聚的时候，就会把这些人邀请过来，煮上这类肉来款待他们。如果这些人因为忙碌而不能来时，户主会让自己的孩子专门送去。俗话说，羊肉全身都是宝，这话一点也不为过。羊肉不同的部位的营养与滋味也各有所长。